这块也有一个蘑菇啊，现在采到俩蘑菇了。这个位置多好啊！这个蘑菇都藏在这个树叶底下了。就是这两天我们这儿没下雨，要是下雨的话，蘑菇会出的很多。现在只是出了这一个品种啊。这个是碗蘑吧，我们这也叫坑蘑。采点儿回去打蘑菇酱，做蘑菇卤，先给它采出来，然后回家再摘它。再继续找啊，就是在这个树趟子里边啊，离家里特别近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富贵。这段时间想吃蘑菇了啊，正好蘑菇也出来了。在这采点蘑菇啊，离家里特别近，就是在我身后的树趟子里边啊。我脚底下就有2个蘑菇。这个蘑菇不是太好吃啊，因为好蘑菇还没出来呢，比如像松鼠伞了，还有一些什么榆树蘑了、柳树蘑了。这个蘑菇也不错啊。这个草里边全都是，这么多。这儿还有，哎呀，真不赖啊！今天这儿还有，哎，这边有2个雷窝子啊，但是它已经开伞了，就是不能吃了啊，都已经腐败了啊，所以说有点可惜了。去那边还能捡点蘑菇。这有一个小雷窝子啊，还没长大呢。我估计这2天已经长不大了，因为我们这儿没下雨啊，太旱了，给它采回家。一老远就看见有一个雷窝子啊，看看里边是粉颜色的啊，说明它没开伞呢，是好蘑菇啊。这个雷窝子炸酱是特别好的，我们东北人比较喜欢吃炸酱嘛，蘑菇卤。这里还有几堆啊，再采几个估计够吃了，就是打点卤炸点酱，一筐底儿了。太干了，现在这个就不是蘑菇了。哎呀，但是这个泡水挺好的。这个上面有几个好蘑菇啊，这是花脸蘑。这还有，哎呀，采不少了。脚上扎的这些刺儿，回家再摘吧。